身边，怎么一直看不见？幸福有没有在你那边？让我看看他的脸。家里已经找了好多遍，只有温暖的房间。爸爸说幸福就在镜子里，那就是我快乐的脸。老师说如果欲望能够少，新西协幼儿园第49届毕业典礼暨成果发表会，欢迎各位亲爱的家长莅临新西协幼儿园第49届毕业典礼。我是今天的主持人，我是音乐老师小鱼老师。我们的节目很精彩哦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正义还有温正义的妈妈，小贝鲜花给我们吃。各位亲爱的小朋友，尤其是我们大班的毕业生小朋友，还有我们亲爱的家长贵宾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今年呢是我们新西协第49届的毕业典礼。我25岁在这个学校，每49届我特别再一次谢谢我们家长对新西协一项的支持与配合，感恩大家，祝福大家家庭美满，家平安，平安喜乐。谢谢领导们给毕业生的祝福的话。接下来呀，我们有一个特别的，先休息一下，我们要欢迎我们最棒最可爱的小小主持人。大家好，我是今天的小小主持人许瑞珊。大家好，我是今天的小小主持人肖先晴。颁发毕业证书，毕业生代表白奇瑞。我们请园长颁奖。掌声鼓励一下哦。教不如身教，让我们做好我们的规范，给孩子们良好的学习榜样。首先有记得邀请大家帮我们配合一下哦。首先第一点，如果有带其他的孩子来到会场，请指导常规，并且要求安静坐着观赏节目，勿大声喧哗，小话嬉戏题跑来跑去，将会影响节目进行哦。可爱的宝贝拿着我们的标语。好，谢谢大家。还有第二点，在活动进行的时候啊，请记得将你的手机关静音。给我们可爱的宝贝掌声吧。谢谢。好，第三点，节目啊开始的时候会有专业的人员录影哦，请各位贵宾啊不要随便离开座位或离场。谢谢。好，接下来第四点，场内规定啊请勿带食物进来哦。好，开车往前，我们给他掌声好吗？好棒哦，来这边小朋友的地方，大家看一下。哦，谢谢。好，以上请给我们热烈的掌声，欢迎小班的。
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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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电视不一样啊。倒数几秒了，五，他自己 Q， 三，二，一，好棒哦，掌声！再来第一元，指导是我们的高峰老师在前面，好，宝贝。活力 ，Go Go Go！ 掌声欢迎。小班出场。
十。温建义上怀巧巧老师，我们谢谢所有的老师，我们掌声鼓励鼓励，他们辛苦了。陈佩陈曦奶奶老师，何俊我们老师，洛西小玉老师，洪恩雅雅老师，最后欢迎我们大班老师飞山子熙千庭圈的 Emma 老师。瑞贤郑老师，最后我们欢迎白吉瑞杨宁老师，英盛主任妈咪，还有我们要感谢我们课后辅导的老师们，老师小鱼老师、英文老师、丽丽老师、舞蹈老师、芳芳老师、李老师、快头老师、还有徐老师、泡泡老师，请出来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毕业典礼暨成长发表会活动即将结束，谢谢各位家长今天的协助与配合，谢谢你们，给你们自己一个掌声，我是非常棒的观众哦。我们请小班的家长面对舞台的左手边。